健康科普，健康智慧，健康新知，听4套，健康中国。听4套健康中国，欢迎各位的收听。中医在诊治咳嗽的时候，经常会问患者有痰吗？是白痰还是黄痰？很多患者往往会回答我不会卡痰，卡不出来痰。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边永军医生将告诉您如何卡痰，长时间咳嗽是否会引发肺炎。健康中国健康科普进行时，首先我们要咳嗽之前要放松，比如说你说稍微前倾一点，这样我们的肚子呢，肚皮呢不会绷起来。稍微咳嗽以后呢，前倾，然后咳的时候呢，深深吸一口气，肺吸足，然后呢，我们嗓子要稍微屏点气，然后呢，用短促的这种频繁的咳嗽，你不要这种容易咳伤，短促的咳嗽，每次大概咳个3声4声就可以，也不一定说非要多频繁，吸出气，引气，弯腰。这种咳嗽效率是比较高的，而且不会咳伤。长时间咳嗽不停就会引发肺炎。咳嗽实际上是不会直接引起肺炎的，咳嗽和肺炎之间呢，应该说并没有太直接的关系。那么另一方面来讲的话，咳嗽呢，并不说是咳嗽把肺炎咳出来的。那么咳嗽呢，只是说很多肺部疾病或者说是其他的疾病导致了我们咽喉部呀或者气管的这黏膜受到刺激之后出现来的一个症状。而且我们咳嗽不同的特点来讲呢，它可能意味着不同的一些个因素在里面。比如说有的人咳嗽呢，从时间上来讲，他是夜里容易咳嗽，尤其是后半夜咳嗽，一咳嗽就连着一大阵儿。如果说这种咳嗽持续的时间比较长的话，那么我们要考虑到一种可能性，可能是个过敏，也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那么有的人咳嗽呢，他是一个饭后咳嗽，或者一躺下去就咳嗽，尤其是吃完饭以后往那一躺呢，咳嗽更厉害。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要考虑到他是不是会有这种胃食管反流的这种可能性。感谢边永军医生的介绍，听4套健康中国，谢谢各位的收听。